是谁打碎你如梦般的思绪，还同样痴心讨好的眼神，分不清哪片叶子代表幸运，也许幸运要我们去思量，去品尝，慢慢的有滴泪水划过你的天堂，原来幸运就是有人在为你悲伤。苗圃，妈妈很快就会回来。枯老的手掌抚摸头顶时，雷悄然伴随风吹落叶的嘶鸣，上帝像是开来了一个玩笑，让我们短暂分离。对不起，我只是不习惯，不习惯你不在身旁。
苗圃啊，等你把瓶子里的四叶草装满了，妈妈我很快就会回来了。走的时候告诉我，等四叶草装满这个瓶子的时候，我相信他，他很快就会回来的。嗯，妈妈一定会回来的。你知道四叶草代表什么吗？不知道。四叶草啊，代表生命力，代表信念。你妈妈是想告诉你，你一定要坚强勇敢地生活下去。明年我的瓶子就装满了，妈妈肯定就回来了。嗯，你妈妈一定会回来的。Stormy sea.